现在这个季节最搭的就属这个马齿苋盒子。有些老铁说自己烙的馅饼能砸死人，今天我就教你烙个薄皮大馅，凉了也不硬的马齿苋盒子。大碗里加入300克面粉，3克食盐，增加面粉的劲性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倒入150毫升开水先烫面，边倒边搅拌，再倒入80毫升凉水，搅拌成大絮状，下手揉成偏软的面团，不用醒发，在面垫上直接搓成掌条，切成均匀的面剂，整理团圆，表面刷上食用油，松弛半小时。小碗里打入3颗鸡蛋，用筷子充分搅散。起锅烧油，油热下入鸡蛋液，快速炒成鸡蛋碎，放凉备用。锅中水开，下入马齿苋焯烫一下，烫软后立马捞出来，放入凉水碗里过凉。过凉后攥干水分，放在案板上切碎，切好后收入大碗里，把放凉的鸡蛋碎也加进来，再加切好的葱花，1勺食盐，1勺花生油，1勺生抽，1勺耗油，少许的13香，1勺芝麻香油增香，用筷子充分搅拌均匀，这样馅料就调好了。松弛好的面剂直接擀成面片，放上适量的馅料，捏成包子，反过来在手掌里按扁，这样一个生胚就做好了。电饼称预热，刷上食用油，放入饼胚，表面刷一层食用油，锁住水分，盖上盖子，开上下火，烙至两面金黄，推动一下小饼，让其受热均匀，用铲子按压迅速回弹，这样就可以出锅，放入炕篮开吃了。这样烙的馅饼要多软有多软，皮薄馅大，保证你吃完这顿馋的一顿。喜欢吃馅饼不会烙的，建议收藏教程，做给家人尝尝吧。